我们现在几点？5点。大家好，我是六，我现在是在深圳的南山站。我们刚才从南山地铁站的 H 口出来，今天和大家一起走走看看现在南山这个街头的一个街头景象。我们今天这个从南山开始出发，然后我们一路一直走到那个南头古城去，看看那边的一个整个这个南山片区一个街头的一个现状吧。南山区的话，我们知道其实汇聚了很多一些大型的科技企业，比较有代表性的就是腾讯。今天的天气还不错，然后我们今天这条线路呢，其实是来自咱们评论区的一个粉丝朋友的推荐。大家平时留言，说想看的地方、想走的路线，我都会认真记下来。然后这次先把这位朋友的推荐我们先安排上，然后带大家完整的走一遍南山这条线。也非常欢迎更多的朋友在评论区可以多多留下你们的想去的一些地方、想去的线路，然后你们的每一条留言我们都会看，也会慢慢的帮大家安排，一一的去拍摄。我们这位粉丝朋友他想看的是欢乐颂的购物中心的周边的一个线路，所以我今天就制定了一个从南山到南头古城，中间的话我们会穿插到欢乐颂购物古城周边。走，我昨天现在就从上边。这个还不错哟。现在的时间是5点22分，下午的5点22分。今天天气比较好，然后就是路上的俊男靓女比较多一点，大家都出来走一走。比前2天下雨要好一点，下雨的时候没人出来，下雨的时候只能给大家拍一些这个下雨的这种感觉。
冯校长老火锅，好吃吗？感觉路上的行人多起来的话，感觉走路都轻快一点。这里水牛奶皇后糖水，这么多人吗？广东的糖水店大家都很喜欢哦。我今天感觉还挺快的，挺快的。嗨，好了。这里这个店生意很好，这个店。这里生意这么好吗？这里又在排队，但是我们得了吧，没啥好看的。来广东的话，可以尝一下广东的糖水。然后我们从这边，大家抓紧进店选购吧！亲爱的顾客朋友们，广南凤梨红包新品上市。这个时节的深圳也很舒服，不冷也不热。现在早早的已经有这边还挺火的，很多餐厅都已经开始营业了。重庆林姐麻辣烫。不是新鲜现买的芝士饼皮，黏腻晶莹有。深圳也是一个非常融合的一个城市，各地的小伙伴还有各地的美食都有。我们现在这里是学府路，南山的学府路。走在这个街上啊，你这总是想着说是吃点啥，因为太多吃的了，这街边全是各种的小吃，炸串、钵钵鸡，然后前面还有一个炒鸡蛋，这里又在排队。越是这种排队的这种小店，其实反而可能挺正的。你看来到了很开心哦。这是一个胖小羊什么炒鸡蛋糕，就是一个鸡蛋糕呗。我们现在刚好是在逆光，所以光线有点猛。
我们现在前面这个是一个什么丽苑小区，我们继续往前走。这里的话，这里还是学府路，然后我们继续往前走。我们本期视频的话，就重点和大家从南山地铁站出来，然后呢一路经过学府路，看了一下南山路和学府路的一个街头的一个目前的一个街头景象。希望大家喜欢本期视频，也希望大家多多在评论区里面留言。好了，那个时间关系，我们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咱们下一期继续深圳街头漫步，再见。